吧？体检报告只是学校的例行体检，我的身体没有任何问题。垃圾桶的纸团是红笔漏墨了。那天课上一半是吃杨梅拉肚子了，不过你们倒是提醒我了，我这咳都是老毛病了，咳得自己都烦。最近至少能顺顺当当讲完课了。那你下周一为什么要走呀？我姐结婚，我要去吃席啊。所以老师您不会离开我们对吗？是，我还得伺候你们这群小毁到毕业呢。谁写的？上课前收拾干净。哎，虽然挺晦气，但被学生记挂着还挺不赖呀。作业呢？就一本啊？哎，是小绿让我们办送别会，让我们作业都放一放的。没写的抄2遍，小绿抄5遍。